我记得之前有个特别大的松茸，好像那一颗松茸就卖了10万多，我这个便宜。现在我准备去取个快递，那么不是最近在住院吗？然后身体啊就比较弱，医生让我多吃点那种比较有营养的。然后我的朋友听到我身体虚弱，然后赶紧给我寄了个松茸，它是新鲜的，但得马上去取。哎，我的松茸到喽，看一下。松茸是一种纯天然的珍稀名贵食用菌类，被誉为菌中之王。去年吃过一次就没有吃过了。松茸的话，这个季节就是新鲜的，冰袋都化了，所以大家买松茸的话一定尽快去取啊。哇，可以可以，野生松茸。看一下这个松茸好大呀，我记得之前有个特别大的松茸，好像那一颗松茸就卖了10万多，这个便宜，但是也挺贵的。我们那边的话，山上也会有那种金蘑菇，营养价值也很高，但是它产量不是很高。这个切松茸的时候，不要把这边全部都脱得干干净净，稍微在这边洗一下，然后这些还是保留到它的营养价值就会好一点。我们想着今天做一个牛肉炖松茸。在切牛肉，这是我们这边买的，1斤48，这是瘦肉，就是做饭用的。我觉得松茸里面应该瘦肉好吃一点，然后医生也让我多吃点瘦肉，我鸡肉没有鸡肉，所以让我多吃点瘦肉。这个好像是宏远，四川宏远这边的牛肉，好像特别好，你看肥肉都是黄色的，这样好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看一下牛肉已经煮好了，先把它捞出来。这个是肉汤，过滤一下，医生说要把这个拿出来捞出来。现在把肉放进去，过滤完了，把这个汤稍微的加热一下，然后就可以放松茸了。跟奶茶，这个牛奶是我们在那边武侯祠那边买的，真正的毛牛奶。看一下，现在肉也差不多好了，然后我们把松茸放进去。对，这个是。稍微的焖2分钟，然后就可以吃了。因为这个松茸的话，我不建议大家炖很久，它是可以生着吃，也是挺好的。稍微的这样，放一下。这也太香了吧，都快流口水了。松茸炖牛肉，好吃吗？好吃。大家也可以这样试一下，挺好吃的。喜欢看我视频的朋友们，可以点击下方订阅小铃铛，持续关注。还有 ins 和 facebook 也不要忘记关注哦。谢谢大家。